青草地上覆盖着一片雪白，看起来像是下雪。仔细一听，又像是倾盆大雨，下得震天嘎响。德州一场怪天气，雨水夹着棒球大小的冰雹，大珠小珠落玉盘，这会儿可是落得惊天动地。Oh my gosh！ 不论是前庭后院，冰雹下得之多之大，流成了一条冰珠般的小河。水汽上升，遇凝结成了小水滴，随着高度增加，温度继续降低，达到零度以下就凝结成冰，大到重量不能再上升，就落下成了冰雹。大气变化多端，德州民众都被这场突如其来的异常天气吓坏了。大爱新闻许淑妹编译。